我的手机绑定了连接古代系统，我所刷的每个视频都被播放于各个朝代，而我对此毫无所知，还哭哈哈的看着英语视频考6级，口嗨在下面评论：要是我那迷人的老祖宗嬴政统一世界就好了，咱就不用学这鸟语了。然后第二天，我发现世界统一语言了。而在手机那头，嬴政看着空中光幕上显示的最新视频标题：最后一位皇帝爱新觉罗溥仪的一生，从皇帝到公民，不由得疑惑问道：这是什么意思？什么叫最后一个皇帝？之后就没有皇帝了吗？台下的大臣们也是不解，他们现在才是第一个皇帝，这光幕上就直接透露出了最后一个皇帝。要是没了皇帝，那国家怎么办？不会是亡国灭种了吧？这个念头一起来，所有人只感到头皮发麻，他们不敢相信未来会发生这种事情。嬴政也想到了这个可能性，他用力拍了下扶手，不可置信的道：难道我大秦在未来彻底毁灭了吗？台下的大臣们没有一个敢吱声。过了一会儿，李斯道：陛下，这上面所说的末代皇帝似乎非我秦人，听着像是北方的蛮夷。听到这话，所有人这才抬起头看向屏幕，上面赫然写着爱新觉罗，这个姓氏怎么听都不像是他们大秦的皇族，甚至连普通的百姓之中，他们也未曾听到过这个姓氏。嬴政这才松了一口气，但随后又恼道：寡人的大秦竟然没有千秋万代。大臣们战战兢兢，这要他们怎么说？哪有朝代能够千秋万代的？就算是周也不过800年，如今的大秦才刚刚起步，他们要如何千秋万代？更何况秦灭6国，可是留下了不少的祸根。不过这话没人敢说。嬴政看向李斯，李斯有些害怕地站出来道：陛下，这很有可能是后世出现过的朝代，不过臣相信大秦在陛下的带领下定然繁荣昌盛。嬴政看了他一眼，满意的点头。李斯摸了一下头上的冷汗，随后站回了队伍之中。他们将目光看向了光幕之中，这上面应该会告诉他们那个末代皇帝是怎么回事。另一边，刘彻看着屏幕大怒，他现在正在被北方的游牧民族搅得头昏脑胀，听到这个明显不似汉人的名字，立刻将手里的东西朝着光幕丢了过去。大臣们看着这一幕，立刻高呼不可。在他们的认知里，这个光幕是上天的指示，刘彻的这一举动会惹怒上天。但他们等了一下，却并没有任何的反应，所有人这才松了一口气。明朝，朱元璋听着这个名字念叨了几句，爱新觉罗听着不像是汉人啊，莫不是北方的游牧民族？这是哪个朝代？而崇祯听着这个姓氏，一下就认出了这是北方的女真族，他一下子瘫软在了龙椅之上，不可置信的喃喃自语：难道这大明的天下要亡于我手？朕难不成要成为这大明的罪人？清朝，康熙看着最后屏幕上的最后一个皇帝，难以置信的站了起来。最后一个皇帝，是朕理解的那个意思吗？爱新觉罗，这岂不是朕的后代？台下的大臣一个个如同鹌鹑一般将自己埋了起来，没人回答他的话。但是这个光幕的意思很明显了，以后就没有皇帝了，这很可能代表着这片古老的从未断代的国家就要亡于他们爱新觉罗家族手里，这一个不小心就成为了千古罪人。康熙看着屏幕气的胸口起伏不定，朕倒要看看未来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竟然成为末代皇帝。而此时屏幕上开始播放视频，溥仪1岁出生在北京醇亲王府，为道光帝的曾孙，3岁光绪皇帝被慈禧毒死，溥仪登基入宫圈养，不久慈禧病逝。嬴政皱着眉头看着光幕，一个皇帝竟然被毒死，这让他觉得不可思议。看着少年3岁登基的字样，他的眉头皱得更深。3岁的孩子什么都不知道，这做了皇帝，妥妥的傀儡一个。这不禁让嬴政想起了自己过去，他13岁就继承了王位，但当时的他势单力薄，根本就没有力量和吕不韦等一众权臣抗衡。为了能够扳倒那些人，他选择了隐忍，尊吕不韦为仲父，直到9年之后，他22岁才正式亲政。光幕上的孩子实在是太小了，能不能活到成年都是个问题。不过通过光幕上的标题可以看出，他未来应该还活着，只是变成了一个普通人。嬴政双手紧握，他不明白未来到底发生了什么，竟然没有皇帝。比起这个，他更关心的是他们秦人在未来还存在这个世界上吗？大唐，李世民也在和臣子们讨论着光幕上的视频。这2句关于溥仪的介绍，倒是让李世民想起了前朝那些少帝。细细想来，那些少帝似乎没有几个有好下场的。只是没想到，这个少帝竟然成为了最后一位皇帝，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下面的大臣们也是一脸好奇，朝代更迭在他们的预料中，毕竟没有一个国家能够千秋万代，但他们想象不到没有皇帝要如何治理国家，到底又是怎么波澜壮阔的经历，才能够从一个皇帝变成一个平民。清朝，光绪帝脸色苍白的吓人，他也是少帝，4岁进宫当了皇帝，18岁时才开始亲政，但是他并没有真正的掌握权力，他是一个傀儡皇帝。至于上面的这个溥仪，他是知道的，这孩子是他的侄子，今年已经3岁了，而上面写着溥仪登基的时间正好是3岁，这代表着他今年就有可能会被害。想到他的姨母，光绪的脸上顿时五颜六色，上面说他是被姨母害死的，没想到姨母竟然临死了都不放过自己，他一辈子都活在这个姨母的阴影之下。他也想要做出一番贡献，那些丧权辱国的条约他永远都会记得，他不甘心就这样死去。不管各朝皇帝有什么想法，光幕依旧尽职尽责地播放视频。溥仪4岁，父亲遇刺，汪精卫密谋刺杀摄政王载沣，失败被捕。6岁，辛亥革命后，中华民国元年2月12号被迫退位，清朝统治结束，民国临时政府每年给400万退位优待条件。这时，我习惯性地打开了弹幕，飞扬的弹幕也纷纷出现在各朝眼中。欲求文明之幸福，不得不经文明之痛苦，这痛苦就叫做革命。大清存在的最重要意义，就是让现代人知道，封建王朝可以烂到什么境界。大清一个集封建制度所有短处的朝代，明时亡于万历，清时亡于乾隆。大清的灭亡是不可避免的，闭关锁国，在西方都在进行工业革命的时候，他们还在做着天朝上国的美梦。要不是他们，华夏也不会落后那么多。我们的先辈们为了能够追赶上西方的脚步，付出了多少努力。见状，嬴政对着台下的大臣道：所以这个少帝之后的国家叫中华民国，那为什么会没有皇帝了？台下大臣面面相觑，忙谢罪，说臣不知。李斯道：也许皇帝改成了其他称呼。嬴政眼睛一亮，这倒是有可能。刘彻好奇地看着光幕，他早就猜测到这个少帝应该当不了太久的皇帝，毕竟从标题的只言片语中可以看出，这个国家应该快要走向末路，皇帝都被毒杀，连个子嗣都没有留下。他更好奇，这个中华民国是汉人主导的政府吗？这个退位优待还算不错了，至少没有赶尽杀绝。
还有那个大清到底做了什么，竟然如此惹众目？大明朱元璋不可思议地看着光目，他看到了什么？大明亡了，亡在这个万历皇帝的手中。崇祯叹了一口气，原来在后世之人的眼里，他们大明在万历年间就已经走向了灭亡。不知道后世之人是怎么评价他的。崇祯已经猜测到这个大清就是大明之后的朝代，但是在看到这个朝代的末路，他的心里竟然没有一丝的快感。那个大清灭亡的时候，苦的何尝不是一方百姓？那不仅仅是他大清的子民，也是大明的遗民。他并不希望百姓遭受如此的苦难。眼下的明朝也是风雨飘摇，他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未来如果满人入关的话，或许他会和这个国家一起走向死亡。只希望光幕上这个中华民国能够善待人民。大清康熙的脸色也是不好看，现在的大清在他的经营下也算是一个盛世，他对此十分满意，甚至颇有些沾沾自喜。虽然不知道大唐盛世是什么样的，但是他不认为自己的所创造的盛世差，甚至认为这样的大清或许能够像周一般，历经800年不成问题。但现在光幕上的信息就像有人一巴掌用力抽在他脸上，抽完之后又笑嘻嘻告诉他，您的大清亡了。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明明白白的告诉他，这是一个事实，真相就摆在他的眼前。他不知道后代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竟然会走到这种地步。皇帝被毒杀，少帝罢黜，大清灭亡，这让他无法接受。更让康熙无法接受的是，后世之人似乎对大清极为怨言，他们大清也不算是特别差吧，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竟然让后世之人如此怨恨？还有之前所说的那个慈禧，他又是谁，竟然敢毒害皇帝？还有上面所说的闭关锁国，他是知道这个意思的。顺治皇帝也曾经执行过海禁，前几年他才解除，难道就是因为这个政策才导致未来的大清和世界脱节？可是大明不同样，也曾经实行过吗？为什么大明就没事，到了他们这里就成了千古罪人？难道和工业革命有关？他对那些新鲜玩意挺感兴趣的，他还和西边的法国国王路易14有过书信往来，外面确实有不少新鲜事物，但是这也不至于让他们大清走向毁灭。到底是谁又颁布的这一政策？是光幕上出现的乾隆吗？他又是哪一个皇帝？另一边，乾隆腿脚发软地看着光幕，他没想到自己不仅没有成为千古一帝，似乎还成为了一个后世口中的罪人。闭关锁国的政策难道真的是错的吗？那些奇技淫巧在未来真的有那么大的威力？他无法接受未来的大清走向灭亡，原因在他。看到革命一词，他就感觉到浑身发抖。和他有过书信往来的路易16就被送上了断头台。当这个消息传到他的耳朵中时，他不明白为什么普通的民众敢把君主处决，他们的行为就是以下犯上。身为一个国家的君主，竟然被普通百姓杀头，这让乾隆的心里产生了恐惧。为了防止这种事情发生，他更加坚定了闭关锁国的政策，加大了思想控制以及对民众的管控。他不想看到路易16的惨绝发生在自己的身上，但是没想到自己的这一举动竟然让大清走向了毁灭。不知道那些先祖看到大清的未来又会怎样的骂自己。乾隆坐在椅子上，不停地思考着要如何做才能将未来改变。光幕上的视频还在继续。溥仪12岁，张勋政变复辟清朝，12日而败，再次退位。14岁，英国人庄士敦担任帝师，教其英语、数学等现代知识。这一年，他把辫子剪了。16岁，和弟弟溥杰把大批文物偷运出宫贩卖，准备跑路。看到这，弹幕也笑不活了。我在故宫偷文物，在他的眼里，这些文物就是他自己家的，卖了也无可厚非。慈禧带了那么多宝贝下葬，最后还不是让孙殿英给撅了。虽然我不赞同孙殿英的做法，但我还是想说一句，真他妈干得好！嬴政震惊了，好家伙，还能这么干？这玩意在他们那个时代这么值钱的吗？嬴政有些怀疑，他们这么缺钱，不会丧心病狂的去挖皇帝陵寝吧？毕竟有些稀世珍宝也会被带进皇陵中。那个慈禧好像不是皇帝，但身份应该也不一般，应该也会葬在皇陵。那家伙不会真的把皇陵给盗了吧？嬴政摸着下巴思考起来，他想着要不要将自己的皇陵给修建得再牢固一些。万一真有哪个丧心病狂的家伙去挖他的陵寝，那可是能够直接把他气活过来。曹操乐呵地看着屏幕，那个孙殿英跟他想一块去了。想当年他挖的墓，那可养活了军队整整3年。康熙一脸的不可置信，他们这些前人积攒的东西，到后世被他们都给霍霍了。他心疼地摸着自己的胸口，这可都是他们的这些祖祖辈辈积攒的宝贝。看着那些太监偷摸的往外倒腾，他差点一口气没上来。好家伙，这家伙都这么的无法无天了吗？要是这个少帝卖也就算了，毕竟是自家人，但是一群工人大臣竟然也敢。康熙的目光不善扫视着周围人，尤其重点看了那些太监工人们一眼。在皇宫中最有机会接触到这些宝贝的也就是他们了。虽然现在的他们没有这个胆子，但是很难保证不会有人在看到光幕上的举动后也有样学样。现在敲打一下他们，省了以后真的会偷宫里的东西贩卖。所有人在接触到康熙的目光后立刻低下了头。康熙冷哼一声，没说什么，将视线再次放到了光幕之上。随后在看到光幕上的弹幕时，又是一阵蛋疼。好家伙，这直接盗墓去了，这个家伙不会也把他的墓给挖了出来吧？康熙怎么蛋疼我不知道，我还在津津有味地看着视频。溥仪19岁，冯玉祥废除大清皇帝称号，将其赶出了皇宫。樱花国公使馆收留了他。康熙看向下面的大臣道：樱花国那不是东边的倭子国吗？他们会那么好心？那些家伙行事最是反复无常的，卑微且下贱，还不知道感恩的玩意。这群家伙肯定憋着坏来。康熙是知道这个国家的，并且对其一点好感都没有，学了华夏那么多东西，结果是个白眼狼，就不能给他们一点好颜色？光绪也是一脸的不高兴，这个溥仪难道不知道他们之前发生了什么吗？竟然会相信这群家伙会那么好心？他有些恨铁不成钢的看着光幕，要是可以的话，他真的想钻进去给他一巴掌。溥仪26岁，在天津与张作霖等满清遗老谋划富豪还宫。28岁9·18事变后，在樱花国人的控制下做了伪满洲里的傀儡皇帝。康熙前2句还在和大臣们说这帮倭人肯定憋着坏呢，结果真如他所料。康熙气急道：你们看看朕说什么来着？这帮矮子不可靠。他们现在扶持这个溥仪，肯定是想要打着正统的名义，想要那些大清遗孤忠于他们，或者憋着其他的主意，说不定就是想要建立新政权，将东北地区独立出去。这群王八蛋真是不可忍啊！那可是我们的老家。
康熙气得头顶冒烟，这群家伙真是不打他们消不了自己的心中的气。他们大清在未来这么惨，这群矮子还在分一杯羹，不能忍。他们可以改朝换代，但是不能丢失一分的土地。更让他不能接受的是这个后辈，他不知道这群小鬼子在打什么主意吗？竟然还同意，他要被气死了，没出息，还不如学那个前朝的那个朱由检呢。而更气的还在后头。溥仪34岁访问天皇，第2次访问樱花国，昭和天皇裕人亲自迎接，穿军装参拜靖国神社。这下换成弹幕不淡定了，天皇呸，靖国神社，史册还差不多。10年后，小男孩和胖子就要来了。康熙是彻底被气得翻白眼了，这个家伙是真的不懂，还是揣着明白装糊涂？下一步是不是还打算和那群矮子联姻啊？大唐李世民看着光幕上的人脸色也不好看，之前他还没意识到这个樱花国到底是哪里，但现在他已经认出来了，这是倭国。曾经上赶着巴结大唐，他还看不上的倭奴，竟然在未来想要侵占这片土地，真是可忍孰不可忍啊！那个光幕上说，那个溥仪是最后一个皇帝，该不会这片土地在这个家伙的手里给玩完了吧？一想到有这种可能，李世民就感到头皮发麻，他不由得在心里呐喊：那个中华民国给点力啊！要是真的被倭奴给占领了，他估计会当场晕过去。李世民低头思考起来，要不要现在就将这个国家给灭了，省得以后出现这种情况。之前他是觉得那个倭国小的可怜，还处在海外，又没啥资源，实在是不值得。不过在看到这个光幕上的影像后，他的这种想法骤然改变，能够产生威胁的，不管在多远的地方，他也要将其铲除。溥仪40岁，日本投降后，他被苏军逮捕入伯利监狱。1946年，溥仪作为证人出席远东国际军事法庭，通报日本侵华战争罪行，后移交给华夏，被监禁于抚顺，接受新的思想改造。见此，李世民松了一口气，好在那些倭奴失败了。虽然不知道既然已经成立了新的国家，为何没有皇帝，但只要这片土地的主人还是自己人，就已经足够了。大清，康熙的脸色稍稍平缓了一些，虽然大清亡了，但好歹人还在，总比王族灭种好。光绪帝喜极而泣，他们报仇了，这个国家存活下来了，不用再被欺负了，也不用再签那些丧权辱国的条约。视频已经逐渐进入尾声。溥仪50岁，参加劳动改造，专心写我的前半生。54岁，获得特赦。61岁，因患上尿毒症，医治无效后逝世。大秦嬴政点点头说，身为前朝末代皇帝，还曾经卖国求荣过，没有直接杀了都算不错了，最后待遇还算不错。这个新成立的国家看起来很宽容，不知道未来的发展如何。李斯谄媚道，想必是不及大秦。光幕上面只有寥寥几张图片，根本看不出来什么。李斯说这话，一是自信他们大秦确实很强大，二来也是恭维始皇帝。嬴政扬起笑容说，寡人的大秦自然不错。而此时光幕上再次发生变化，一行行网友的评论出现在上面。溥仪就是背锅的，慈禧才是罪魁祸首。回复楼主，不杀了他已经很仁慈了，弄个伪满出来还洗什么？伪满成立时他就必须死了，生下来就倒霉，但是最后运气却非常好。对比北边的沙皇直接被灭门，溥仪能有机会接受改造，真是撞了大运。回复楼主，主要是那时杀他没好处，坏处倒是不少。时代造就了他，就算没有他，也会有其他人来担当同样的角色。回复楼主，狗屁，软骨头就是软骨头，崇祯可以为大明殉国。他还想着把东北给苏联来换他当皇帝。大清灭的时候，溥仪才几岁呀？他也只是个小孩而已。回复楼主，将东北给苏联，这可不是小时候干的。那时的他可是一个成年人，一个思维正常的成年人。康熙震惊了，好家伙，老家都被偷了，发家的地都能给别人，老祖宗死了都得被气活过来。康熙是见识到了这个后辈的奇葩操作，不能忍啊！这可是他们兴盛的发源地，结果就被这个后辈给其他的国家，绝对不能忍啊！朱元璋有些不明所以，所以我大明最后一个皇帝是殉国了吗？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能够殉国，说明这人还是有点骨气的，不是个孬种。朱元璋觉得还能接受。不过之前说的大明十亡于万历，难道是因为那个家伙把家底给败光了，所以这个崇祯才成为亡国之君的？这时网友们又换了一个新的话题，笑死，溥仪自己回自己家还得买门票。回复楼主，回家你问过老朱家的后代吗？回复楼上，你问过老袁家的后代吗？朱棣看到这满脑子疑问，啥？我大明的皇宫咋就成了前朝的了？所以这个大清就是覆灭大明的家伙。这时刚好有网友解答了他的疑惑。回复楼上，北京故宫是明成祖朱棣建的，从永乐4年开始建设，到永乐18年建成，成为明清两朝24位皇帝的皇宫。网上一查便知。朱元璋双眼大睁地看着光幕，不可置信地大声道：明成祖朱棣，为什么是老四当皇帝？咱的彪儿呢？一个不好的念头在他的脑海里出现，朱棣该不会学李二一般了吧？底下的大臣没一个敢回话，他们也没想到最后当上皇帝的是朱棣，这实在是让人感到不可思议。毕竟有朱标这个皇太子在，哪个藩王敢有异议？大清，康熙看着光幕，嘴里喃喃自语：紫禁城从朱棣开始，一共有14位明皇住过，自己是大清第2位入住紫禁城的。上面说总共有24位皇帝住过，这也就代表着在自己的后面还有8位。后世的这8个皇帝中，排除最小的那个溥仪，只剩下7个。那7个人当中，到底哪一个是乾隆？康熙实在是太在意他们大清到底是怎么走下坡路的。一个闭关锁国政策竟然能够让大清走向了毁灭之路，要是没有后来的那个力挽狂澜的接任者，他们爱新觉罗可就成了千古罪人。这以后要是被后人提起来，别的朝代都是嘎嘎强，到了他们这里就变成了一句华夏几千年的历史就是在他们手里断代的。这可真是被彻底的钉在了耻辱柱上了。一想到这儿，康熙就感到头皮发麻，幸好这一切都没有发生。随后康熙怒意更深，那个差点将他们大清变成耻辱的王八蛋乾隆到底是哪一个？这时又有人说，我就问你，哪个亡国之君能舒服成这样，还嫌日子难过呢？马上就有人回复他，汉献帝刘协，魏元帝曹奂，蜀汉后主刘禅，吴末帝孙皓，陈后主陈叔宝。嬴政气笑了，好家伙，这一下怎么冒出来这么多，还一个都没听过。朕是不是该庆幸没在上面听到我嬴氏族人的名字？但一想就不对，上面说的都是能够善终的亡国之君，他嬴氏子孙没出现在上面，说明后代极有可能被赶尽杀绝。一想到这，嬴政胸口就一阵疼痛。
其他人一脸吃惊，小心翼翼地看着坐在高位的始皇帝，生怕一个不小心他发起怒火来。不过似乎并没有他们想象中的那样，高位上的始皇帝平静地接受了，这让大臣们松了一口气。刘邦则表示小心脏受不了，朕这个开国皇帝还在，末代皇帝都出来了，朕要是嘱咐不准后代起这个名字，是不是还能改变历史？吕雉白了他一眼，他不应该庆幸接任大汉的那个王朝没有直接将他们斩尽杀绝吗？刘备已经无力吐槽了，槽点太多，不知道从何说起。看到蜀汉时，他庆幸自己恢复了汉室，但没想到竟然只有2代人。刘禅是他的儿子，重名的可能性不大，这消息还真是太让人沮丧。另外2个也能够判断出是他2个死对头的后代，就是不知道是几代。孙权看着孙浩的名字一脸便秘，这孙浩莫不是他的孙子？好家伙，所以他孙武也是个短命王朝。曹操的脸色有些不太好，他奋斗了一生，竟然还没有统一南北。李世民看到有陈叔宝的名字，倒是呵呵一笑。杨坚对陈后主确实不错，活到52岁，最后病逝，也算是寿寝正中了吧。比起汉那一个个短命的皇帝，他这个年龄还算不错。就在万朝皇帝们激烈地讨论着网友们的评论时，光幕上再次发生变化，标题为养活了华夏14亿人口的食物产量是多少，你知道吗？看到这个标题后，各个朝代的所有观众们皆为一震，光幕上将数据进行了换算，他们不知道14亿是多少，但是14万万人却是知道的。这是所有人都不敢想的一个数字，到底是得是多少的粮食产量才能够养活那么多人？在他们所处的时代的食物产量低得吓人，不要说吃饱穿暖，能够不饿死年年风调雨顺就是老天爷开眼。几千年来，农民的生活是最艰难的，无论他们多么努力，但收入也就能够保证饿不死。这还要看当朝的皇帝是否贤良，是否为百姓们着想，减轻赋税徭役，不然就是那繁重的徭役税收都能够直接把他们击垮。朱元璋对此最能够感同身受，他的祖上几代都是农民，但却没有田地，只能靠着给地主家打工维持生计。他小时候的梦想就是能够吃上一口饱饭，这还是风调雨顺的时候。后来的各种天灾人祸，直接导致他家破人亡。旱灾、蝗灾、瘟疫，再加上地方吏治腐败，他的家人先后去世，甚至他连一块埋葬亲人的田地都没有。他的少年生活基本上就是在饥饿、痛苦、流离失所中度过的，也正是一桩桩苦难才成就了现在的他，所以他更知道农民的辛苦。在他成为皇帝时，颁布了一系列的农业政策，但是亩产也就20多点，一担约为明朝时期的150斤左右，明朝1斤约为现在的590克左右。他实在无法想象到底得是多高的产量才能够养活14万万人的人口。或许那个世界已经实现了天下大同，没有战争，人民安居乐业，衣食无忧，吃得饱穿得暖，说不定还能够学习知识，这在他的童年是最渴望的事情。那到底得是怎样一个大同世界？大秦，嬴政看着光幕陷入了沉默之中。华夏应该就是之前那个新成立的国家，他之前还在想着没有了皇帝，那个世界要如何运转，不会陷入战争、权力之争吗？结果现在光幕上的数据告诉他，他们拥有14万万人口，大秦统一了6国人口也才2000多万，那个国家竟然是大秦的70倍。这个数据无疑不再告诉他，没了皇帝之后，他们的日子过得更好了，没有他想象中混乱，人民安居乐业。他不明白，没有了皇帝这个国家到底要如何运转，不会分崩离析吗？要是发生战争怎么办？要如何保家卫国？嬴政想象不到，他将这个问题抛给了大臣们，不少人也是不能理解。有人道，会不会是像武帝时代那种采取禅让的社会制度，皇帝则成为了另外一种称呼，国家的性质也不一样。那人一说，所有人顿时恍然大悟，是了，也有这种可能。不过这种公天下是不可能继续延续下去的，毕竟现在是私有制，社会性质也不一样，除非他们所有的东西都是国家的，不然绝对会出乱子的。但是就算如此，他们要如何养活这么多人？这话让所有人都陷入了沉默之中。就算是公天下，但是人也太多了，得是多大的土地才能将养活这么多人民？大汉刘彻目瞪口呆地看着屏幕，在心里扣心自问，自己能够将这个国家的人口增长到这个数目吗？不能，自己连1/10，不对，连1/20都做不到。刘彻有些颓废地坐在椅子上，先不说人口，他现在连国家的真正安宁都做不到，北方的匈奴扰得他不胜其烦。这个国家难道就没有这方面的烦恼吗？不过既然都拥有14万万人口了，他们应该是没有这方面的烦恼。真想看看到底是怎样的人物才能将国家治理得如此之好，那人可称千古一帝。大清康熙也是没想到这个华夏竟然这么厉害，他自以为的繁荣昌盛，或许在后世的眼里可能根本就算不上盛世。光绪不由得鼓起掌来，这个国家是真的站起来了。他们现在的人口也才4万万，现在的大清多少豺狼虎豹都在盼着他们倒下，不仅仅是樱花国，还有西方的那些国家都在盼着他们走向末路。在新的政权成立之前，他不知道会有多少人为了这片千疮百孔的土地而死去，想必那是一个无法言说的数字。这时光幕上一个声音传来，华夏主要的粮食作物包括水稻、小麦、玉米、大豆、薯类等品种，除此之外还有高粱、谷子等杂粮，其中水稻在华夏的主粮中排名第一。但你们知道他们的产量是多少吗？华夏是水稻的原产地之一，同时也是世界上水稻栽培历史最悠久的国家，全世界有1半的人口食用稻种植，主要分布在亚洲。光幕上一个世界地图出现，上面标记出食用水稻的国家。看到这个世界地图时，万朝所有人都沸腾了。嬴政看着这个画面，眼睛顿时大睁，天下竟然是圆的，在大海的另一面竟然还有大陆。他知道在海外是有岛屿存在的，但是他不知道的是，竟然还有这么大一片区域，这能够种多少粮食啊？他的眼睛看向了海外，鱼图上面标注的名字是美洲，外面的世界竟然超出了他的想象，那些地方有没有先人的存在？看着那广阔的大海，嬴政心痛得无法呼吸。大秦现在的造船技术虽说不错，但也不一定能够安然无恙地横穿过去，这也就只能看看了。嬴政将视线看向了东北方向，在那里2块大陆似乎相连在了一起，即使不相连，应该也不会离得太远，那里是不是能够过去？随后又看向非洲方向，他们的大秦和全世界相比显得有些渺小。台下的大臣们也被这个突如其来的世界地图给惊得呆住了，所有人都是一脸的震惊，他们从未想过这个世界竟然是圆的。在他们的认知中，天比地大，地的尽头是海，海的尽头是无尽的深渊，再往外他们就不知道了。但是眼前的这一幕颠覆了他们的想象，他们抬头看向天上，只看到宫殿的穹顶，那轮白天看不到的明月也是圆的。过去的人猜测上面住着人，似乎还真有可能。
大汉刘彻看向了西域的位置，满意的点点头。他派张骞出使西域，想要联合西边的大越之国一起抗击匈奴，可惜至今未归，也不知道他是否无恙。不知道他大汉是否有一天能够和这个于途一样，将西域纳入大汉的版图。刘彻随后又看向了北边，那片属于匈奴的位置只有一点纳入了疆域之中，这让他有些遗憾。难道他们没能够将匈奴给彻底收拾掉？大唐李世民一眼就看到了吐蕃，他对这块地并不是很感兴趣，毕竟那里在他的眼里就是蛮夷之地。比起这个，他在意的是高悬海外的倭奴以及那片新大陆，还有光目中所说的玉米之类的口粮。他并不知道这玩意到底是什么东西，这还是第一次听说，应该不是本土的。不过他是从哪里来的？李世民的目光看向美洲和澳洲，这两片大陆和他们离得十分遥远，他们对此几乎是一无所知。要不是看到这个世界舆图，他怎么也想不到海外竟然还有这么一块区域。不过非洲这块区域，似乎他还真知道一些被贩卖到大唐的昆仑奴，好似就是从那个遥远的地方过来的。他看向光目，希望上面能给出那片神秘的大陆有没有出海去寻找的价值。他不会做无用功。大宋赵匡胤的眼睛死死地盯着幽云16州的位置，看到16州隶属于华夏时，他的眼睛不由得湿润了一下。这片土地最终还是得以回归。大明朱棣折指非洲的位置，有些兴奋地对着身旁的儿子们说：“看到了没？三宝到的就是那个地方。”他看着美洲的位置，眼睛亮得吓人。没想到那边也有一片大陆，不知道那大陆是怎么样的。朱高炽看着一脸兴奋的父亲，自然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嘴角扯了扯。他想说，咱还是算了吧，老爹时不时带兵北伐，导致国库空虚，哪有那么多钱再去寻找这个新大陆？这种劳财伤民的事情，咱歇会吧。但看着一脸兴奋的父亲，他也说不出口。他这个太子当得太累了，他有理由怀疑自己之所以瘦不下来，就是因为压力太大。他都担心自己哪天会猝死在这大殿之上。没人知道胖子的苦，说多了都是泪。大清康熙有些不满意的看着世界地图，怎么回事？怎么缩水了这么多？他也有点心虚，第一个签订的尼布楚条约就是他干的，贝加尔湖一带的领土是他割让给了沙皇俄国的，也不知道后世的人是怎么评价他的。